秋天一到，适合露营嘅时候嚟啦！支一顶帐篷，插一片天幕，将自己融入大自然，享受慢生活。湾区见了，话你知。深圳免费补助露营地，快啲收藏呢篇打卡攻略啦！深圳中心公园全院草坪都可以搭帐篷。深圳东湖公园隐藏喺城市里面嘅天然氧吧，依山傍水，树林茂密，大片嘅绿草地非常适合野餐。帐篷区为树木园、阳光草坪、棕榈园。深圳湾公园一边吹海风，一边喺草地上面欣赏美丽嘅海滨风光。帐篷区为海风运动公园、日出剧场。深圳笔架山公园，企喺山顶可以俯瞰深圳全貌。帐篷区为滚球场大草坪、天翠谷草坪、桉树林。以上公园全部都是免门票可进。在享受露营时光的同时，亦都要注意遵守规则，文明露营。